美的，把牛奶领了。这牛奶是你买的？不然难道是偷的吗？不要紧张，以后要走几条路，不要紧张。妈，房子把的漏的，这是我偷的，老好喝。不行，你回去啊，回啊。现在刚刚发狗的，都要提的。哎呦我去，你不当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花，我是小能干。这是小肥牛，媳妇这两天的心情变好了，因为丈母娘老丈人从外地回来了，今天正好我们去看他。你紧张吗？我不紧张。你刺激不？我礼都买了。走，现在出发。走。好的。这么走几遍？走多快行吗你？快点走。现在的年轻人开车速度这么快吗？这么猛？我都有点接受不了，真的。到医院了，美女晚上好，欢迎光临红浪漫。我媳妇非常的激动，已经上去了。哎，美女宝，情绪控制好了，不要哭。喊着呢。你看喊。你来了。我老婆这一另外一个人中。可能。快进来，宝宝。可能。今天有 OK， 我跟小宝。今天心情好。小宝。小肥牛今天非常的给力啊，竟然让他外婆抱了，正好丈母娘在电梯口等我们，把我整紧张了。山大，小点小点声，你昨天晚上在打野了？哎，这个人不好的走。电脑上几厘米吗？刚才我去看了一下老丈的伤口啊，这么长，得有十几公分吧，整个脚面几乎全部被切开来了，看着挺心疼的。哎，这个社会啊，挣点钱真的很不容易。我手机给我一顶中的孩子，好喝不？好害怕，老公。来来来来，喝呢？喝个奶就不能好好喝吧？干嘛打他？来来来，就留着，天天的脾气跟你妈妈一样。你这忙了你，听不懂人话了你，再搞就那样。刚才也问了，他说只要是不发炎、不发肿、不化脓的话，就没有大碍。走的，你走的。这你能拿了，老弟啊，跟他带走吧，我不要了。下不要跑，下不要能捡死我，还说啥呢？下钱我是不要。把这拿着，这点钱连过来都不用拿。我说啥啥？下来不要。你把手，你把这不要，这钱像你来说呀。现在下钱我是肯定不要的，我听不了。但是现在不要，今天我起了，你长不了。麻烦的，就现在等你不就？我已经把两个，你俩不要，我可不请，我只不要两个牛。我俩掉掉多。你要啊？好说歹说，妈终于把钱收着了，我们今天的任务也就完成了，准备回家。咱们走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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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给外公拜拜，给外公，外婆拜拜，超弟弟拜拜，超弟弟拜拜，超弟弟拜拜，来兄弟，喊我，走了，走了吧，走了，走走，走俩，走走走，妈妈走了，你等一会儿吧，等一会儿找我爸爸，宝彤的宝彤，宝彤的宝彤，你别假，我妈走了哈，走了走了吧，让老弟开门。今天是我欺负我妈妈，然后她还说我懂事呢。就是非常诙谐的画面。对，你这些动作是不老的。轻了啊，用在我身上的终于用在满身上了。上。好嘞。没什么事，今天媳妇给钱的认识办得是特别的好，要不是我拿着手机啊，我都想把钱给丈母娘，因为丈母娘平时对我也挺好嘛。今天也是媳妇和丈母娘相处特别好的一天，丈母娘没有揍她，还夸她懂事。不管你们觉得怎么样，我始终觉得我媳妇做的非常奥利给。采访一下美女，说干啥？来，请掏出你的记者证。爽，非常开心，这是世纪大和解，没啥心有痒的是吧？记得给我关注、点赞、加收藏，奥利给，走。